好，带您关心凤凰台风目前减弱为轻度台风，持续接近台湾，它的路径也稍微南收，对中部的威胁是进一步降低。不过南台湾就要注意了，台风是预计在明天下午以及傍晚登陆到台湾的南部地区。中央气象署就公布最新120小时内暴风圈的侵袭几率，可以看到台南市、还有台南市以及高雄市，还有屏东县都达到了99%的几率。另外，台东县、嘉义县市也有90%的几率。那根据台湾台风论坛预测，台风是预计在明天傍晚的前后会登陆。另外呢，它可能会迅速的穿山跑走。那其实到了周四，各地是渴望全员下庄，全面的脱离警戒。不过还是要提醒南部跟东半部皮要绷紧一点，因为大雨还是可能会一直下，也让网友看了直呼说，这个中央山脉真的不是吃素的。不过也是希望说星期四就能够恢复平静。而大家非常关心的还有明天到底能不能放台风假？根据中央气象署的风雨预测，明天凌晨到下午2点来看到，其实包含新北市、苗栗县、台中市、彰化县以及云林县、连江县、澎湖县、台东县这8个县市是达到停班停课的标准。不过各地是不是要放假，还是要由各县市的政府来做决定。因此地方政府当然也是紧盯台风的动态。来看到台中市长卢秀燕，他就提醒要到花坛节的游客，明天先不要来哦，因为台中预估在今天晚上10点呢，就会划进这个路上的警戒区。而台中市的应变灾害中心也是在2点就会提升为1级开设，工作汇报呢，则是会在下午3点来召开。据说今天台北跟桃园台风假不同调，打破过去北北基桃共同决策的默契。市长蒋万安今天就被问到说，那明天宣布是不是要放台风假，会先跟这个张善政来讨论吗？市长蒋万安是回答说，一样会依照惯例跟周围的县市来交换意见。至于明天全台的停班课资讯，我们也会持续为您掌握。